美女你好，你走得挺快的呀。你今天要走到哪里啊？哦，这条线我以前骑单车也走过，这条路我以前骑单车也走过，去年走过啊，109秦江线。你说哪里啊？可可西里那边。可可西里啊？住的啊？也有那些盗班啊。有盗班啊？以前住过2、3次盗班，免费的。现在不知道哦。现在我也不知道，我没有去过。你那边有信号吗？信号有些地方有，有些地方没有。可可西里信号差。对。我不知道，我没走过，我听说，就是我音乐上面是有这个。刚才那个骑单车的，他是反方向是吧？油往那边。我那个车子，我这个前轮坏了，他帮我弄一下。哦，现在弄好没有啊？这个又弯了这个螺丝杆，就刚刚这个竹城这个杆子嘛，这个昨天换的，材质不好。然后就坏了，就坏了。我以前露营，好像我露营过的地方，我在地图上都打有那个标记，以前。标记嘛。对。你是露营村庄还是在草原上露营？一般都是。村庄啊。都是找村子是吧？那好一点，找村子。村子里面去露营。对。然后这个草地我不敢啊，这荒无人烟的，啥也没有。对，这边。就花这个钱。这边还好，在可可西里那边，唐古拉山那边有熊，而且那边的村庄比较少。那个唐古拉山的垭口可以搭帐篷。垭口啊？垭口比较冷嘛，在那里搭帐篷。上面有1、2个房子。在上垭口之前有个天煞第一盗班。哦，盗班。对。哦，就在盗班里面住的。对，那里很多人住，免费的。上那个垭口。离垭口的话，好像还有10多公里。10多公里。对。那就在盗班搭吧。对。到天，然后搭了之后，就是走了那个垭口下去的时候。走垭口下去之后啊。就要比较远了，好像要去到那个兵站那里。兵站就是对，也是下沙。兵站那里也有个盗班，免费的。兵站那里有个盗班。对。是下唐古拉山的时候吗？对，下唐古拉山。哦，这样。但是很远了，好像是。有多少公里啊？30、40都能接受。我忘。刚才的是运动相机录的聊天记录啊，后面有一段竟然丢失了，找不到，并且录制的时候忘记打开那个防抖功能了，录的视频就很抖。以前用其他的相机都不用打开防抖功能，自动打开的。今天想去那个绰纳湖，看我车在哪了。现在还没去到，7点半了，在这一块地方扎营。我背后那里已经在下暴雨了，那里看起来也没多远。应该20、30公里吧。这边是我今晚的露营地，休息一晚，明天再去到那个绰纳湖。我先把这个帐篷给支在这个地方去。7点半，还有1个半小时给我做饭。这个雨啊，暴雨，千万不要飘来我这里啊！我还没做晚饭吃呢。在西藏最头疼的就是暴雨、大风，其他什么缺氧都是小问题。我也不缺氧。番茄鸡蛋汤。
急了。哇，这么漂亮的彩虹！这回彩虹就很鲜艳了，很漂亮。不过这个雨也越来越大，越来越近我。看到太阳，背后那边大暴雨，伴着彩虹。彩虹要是长在这边就好了，这边可以看着，在背后的话看不了。这水不要了。又坏了一个鸡蛋，裂开了，没坏。哦，这散黄了。哎呦呦，上面老是飘着雨水下来，得挪一下位置。
太难了，这个饭。这个番茄也装了一盆的水，就是雨水啊！一不小心就弄了一盆水。哇哇哇！这么大风！哇，这个雨水掉锅里了。这个火不行啊，那么大风吹的，本来就这个气压不是很足，高原气压。帐篷都要吹垮了，那么大风，帐篷都要倒了。火也熄灭了。我不做饭的时候你就不吹，我一开火做饭的时候你就猛吹，气死我了。为了不饿死，我又把它搬到帐篷里面来煮了，煮个番茄鸡蛋汤，还好是煮汤呢，没什么油烟。从来没遇过这么大风啊！比去年在青海那个无人区的那次还要大风。帐篷都要垮了，垮了！哇，看看，外面天都要塌下来了，乌云压顶。想把你烧开真难啊！烧了十几分钟了，才烧开啊！高原上面的气压，高原上面的水温燃烧得开，煮个鸡蛋汤都能煮得熟，鸡蛋都像那个什么浆糊一样弄得像浆糊一样了。我还要一边撑着帐篷，一边做饭，一边做蛋汤。你看鸡蛋都不成型的，我应该先煎蛋好了，煎好再煮，就这样吃吧，熟了就行了，管它难不难看。可以吃饭了，打点米饭。现在外面不下雨了，只是在刮狂风。感觉我这个帐篷还是有点脆弱啊，要是手不辅助的话，它就垮了。成这个样子，浆糊一样。吃番茄还是比较开胃，番茄汁有点酸酸的感觉。帐篷都吹成这样子，都快压到我身上来了。
吃饱了。今天的心情也比昨天好很多。你们在南方露着腰，我在西藏盖着貂，好冷呀！等它再冷的话，就还要穿上羽绒服再睡了。